十年之前，省会城市的街头，那个17岁女孩失踪遇害。我碰都没碰到她。搭载过女孩的叔侄成了强奸犯，又打又不给吃又不给睡，就这样子几天几夜的，弄得我这个神志都不行。不是他作案的，他不可能说的那么细，关键就是不能说的那么准。看守所里惊现神秘男子，救命啊救命啊，赶快去报告所长，自己人命关天，自己人命关天。独家视频曾经指向疑凶，往哪里是最理智的，一下子一下查到当中。铁案疑案，谁来捍卫马六？冤狱十年，谁又为他们平反？这个里面可能有作假的成分。我始终坚信法律首先是公正。稍后今日说法为您播出《十年冤狱谁知罪》。这是我母亲住的房子啊，这个房子那个是个水塘，是水塘，我的母亲的碰不到，我们都想跳到好。为我们可怜我最后送终都没的机会都没有，我就想不通啊！我一趟街开了十年才开回家。刚刚我们看到的这一幕就发生在几天之前，这个一进家门就失声痛哭的男子名叫张高平。2003年，在浙江杭州发生了一起强奸致人死亡的恶性案件。犯罪嫌疑人张高平和张辉是叔侄俩，两个人在二审被分别判处了15年有期徒刑和死缓。但是就在今年的3月26日，浙江省高级人民法院依照法定程序对这个案件启动再审，通过再审认定了原审判决在定罪和适用法律方面存在错误，撤销了原审判决，宣告张高平和张辉无罪。这个很年轻，这个就是傻乎乎的自己，20几岁的时候，对，是的，很早了。这是十年前的张高平，在狱中的这十年，他从没有拍过照，也没有给家人寄过一张照片。穿个囚服，我不寄，没寄过。你这么在意这身囚服？啊，我不在意这个。啊，我不但在意这人囚服把我头发掉掉了，我都很在意了。我头发都掉光了，这么难看。胡思乱想。这时候这么知道人家打电话来叫我开车的，我也这么知道开车，醒来是一个空，一想到老母亲，想到我女儿，醒来的是一个空，眼泪一流。我流泪的时候，我躲到被窝里。2003年5月18日晚上9点。他和侄子张辉驾驶货车送货去上海，路上他们受人之托，好心搭乘了一个要去杭州打工的17岁安徽女孩王东。他还记得11点多，女孩吃过几块豆腐干，凌晨1点50分左右，他要下车打车与家人去汇合，他们就沿着沪杭高速继续行驶了。临走时，王东还问两人要了电话号码，叔侄二人从未想到他们会就此卷入一场整整10年才挣脱的噩梦。4日凌晨，杭州市某区的水沟里浮起了一具裸体女尸，警方很快确认死者就是王东。当晚1点半，王东的一个朋友曾接到他用张高平小灵通手机打出的最后一个电话，根据这个电话，警方将最后接触王东的叔侄俩锁定为最大的犯罪嫌疑人。据叔侄俩说，他们被警察拦下时对王东的死还一无所知。他把我车拦下来问我手机号码是多少，他说就是你，下来就叫我抱着头蹲下。我还说你这么凶干嘛，有话好好说嘛。他说叫我
闭嘴。张高平最喜欢用一张地图来说明他根本不可能有作案时间。我们是从这里进杭州的嘛，这个地方我给他打手机的，是能查得出来一条路嘛，一个弯都没有，他要去的地方就在这个位置嘛，钱江三桥嘛，那这么近的地方呢，我已经上高速，你只需要把这个收费站录像一查，我有没有作案时间马上就知道，是吧？如果这个这1:30还是活的，我1:50左右啊，我已经上高速了，这段路确实需要20分钟。张高平说，他当时曾多次跟警方要求调取当天收费站的录像，可是案卷列出的证据里并没有这方面的内容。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呢？记者试图联系警方当时的侦办人员。电话始终无人接听。然而在这之前，警方接受媒体采访时曾经明确表示做过跟行车相关的侦查实验。他们曾让警员找来货车司机，开着那辆解放车从安徽到案发地，再到掉头处，最后前往上海，按照事发经过尽可能的模拟当天各方面的条件，测算行车时间，据此推理张氏叔侄有无作案时间。他的时间都是精确到秒的，距离是精确到米的，3-4次的侦查实验做出来结果都比较相近，应该是符合客观的事实。找了司机，按照你当时的行驶路线一路开到上海，他认为跟作案的时间吻合，空车跟重车根本就不一回事，空车一个严重超载一个车，你开起来好像跟你去问开大货车这样的，就感觉好像跟挑担挑200斤担一样。警方和张高平有着两种全然不一的说法，事实到底如何？收费站的监控应该是一份有力的证据，但是案卷中的确没有这部分证据，警方当时是没有调，还是由于其他的原因没有调到，我们不得而知。后来案件进入了起诉阶段之后，张高平又委托律师去调取监控，但发现录像的保留时间只有1个月。警方最终的侦查结果认定，强奸过程发生在货车上，张辉与张高平合谋在驾驶室内对王东实施了强奸，张高平帮助按腿，最终王东因张辉用手掐起脖颈，导致机械性窒息死亡。但从案卷上看，张氏叔侄涉嫌强奸杀人并无直接或间接的物理证据。你跟王东有任何身体接触的这种物证吗？头发、指甲，耳朵上抽血，什么都没有，我碰都没碰到他。现场勘查证实，张氏叔侄的货车上没有强奸留下的痕迹，死者虽有处女膜性腺破裂的情况，但阴道内未发现精斑，而且身上和被丢弃的衣物、行李上均未留下张辉、张高平的指纹和毛发。我们也请教了法医，那么法医也给我们了一个解释，就是在这么一个抛尸的现场，有水，即使本身强奸之后体内是留下物质的，一夜的水冲过以后，也有可能把被害人体内的这些强奸的痕迹冲掉了。但是同样经过一夜水的冲刷，死者的8个手指甲里却检查出了另一个陌生男子的 DNA。不过警方鉴定结果显示，该 DNA 排除与张辉、张高平混合形成的可能，而是死者与另一名男性的 DNA 混合而成。但该项证据被认为与本案犯罪事实并无关联，不能作为排除两被告人作案的反证。对此，这次帮助张氏叔侄翻案的再审律师朱明勇表示难以理解。他们有一个解释，说是这个手指是一个暴露在外的，对，相对开放的一个接触点，那么很有可能呢，平常握手或者是碰到什么地方也有可能，所以也许跟本案没有关系。但是他应该想到一个简单的问题，正常的握手有没有可能双手的8个指甲里边都有一个同样一个男子的 DNA 成分？那一般来讲，我们的常理就是可能是在激烈的反抗过程当中抓留下的痕迹。这一点也的确曾经让杭州警方内心打鼓。一个就是说，
是不是会有第三个嫌疑人？第二，我们框定的这两个犯罪嫌疑人究竟准不准确？杭州警方曾三次去受害人的老家安徽排查死者王东生前接触过的朋友指甲里的 DNA， 没有发现匹配者，于是这个事后帮助确认疑凶的关键证据再一次被搁置了。这一点让负责张辉二审辩护的阮律师深觉遗憾。你现场留下来的可以说是唯一的物证，公安到现场之后他没有取到任何有价值的物证比如说在他的驾驶室当中，你说是强奸了，驾驶室当中也没有东西然后到了现场也没取到车轮的这个印子与此同时，一个极为重要的侦查方向也就此被忽视了，那就是被害女孩王东曾说，她在立交桥下了张氏叔侄的货车后是要打出租车去找朋友的，那么凶手也完全可能是在女孩等待或者上了出租车后出现的。如果出租车有涉案嫌疑，那么当时杭州的出租车都安装了 GPS 系统，排查其实并不困难，但在案卷中找不到任何当时警方进行过相关排查的记录。他们就锁定就是他们两个干的，所以一切的证据的搜集就围绕这个展开了。但是听上去这好像是有罪推定。对，而且他认为已经锁定你们两个就是犯罪嫌疑人我现在只是需要找证据。那么后来警方究竟找到了多少证据呢？在判处张辉死刑、张高平无期徒刑的判决书里列出了26条，仔细研判可以看出其中5条是关于死者的位置、衣着、死因、遗物等的描述，另外9条是关于死者王东行程、通讯等情况的证明，还有9条是关于张氏叔侄户籍背景、抓捕情况、指认现场、货车及侦查实验等相关情况的陈述。这已经23条了，仅剩的3条是至关重要的。其一是一份情况说明，杭州市公安局西湖刑侦大队证实从未对张氏叔侄进行过刑讯逼供。其二是同监社被关押的一个叫袁连芳的人证明听到过张辉说他奸杀了17岁的女孩王东。其三也是最直接的张氏叔侄的口供，他们承认将受害人奸杀了。说你强奸他的直接证据是什么呢？口供，就是口供。口供。张氏叔侄披露认罪隐情，嘴巴里放2根，有烟灰有一样齐，不准用手。穿什么衣服？我猜不对呀，得打，打巴掌。独家视频指向作案疑凶，黄导也是据理力争，想查到当中。两个遇害的女孩，看守所中的神秘男子。他说这就是叫验明正身嘛。他说过几天要把你拉出去枪毙。到底谁是疑案真凶？10年冤狱谁知罪？今日说法正在播出。根据案卷记载的情况来看，有罪的口供确实是张氏叔侄自己做出的，但是据我们了解的情况，他们两个人是在2003年的5月23日被拘留的，但是并没有在法律规定的时间内被羁押到看守所，而是被送到了杭州市公安局西湖分局。在公安局待的这几天里，他们的有罪供述做出了。按照公安局的说法，不存在刑讯逼供和诱供等非法获取口供的情况，但是这个说法却和张氏叔侄的说法不一样。那么究竟在公安局的那几天里发生了什么？有罪的口供究竟是在什么情况下做出的呢？那你当时是在什么情况下你决定你要说人是你杀的？7天7夜都是像这样子站着，他要叫我这个蛇像这样子靠起来，跪皮鞋底，不让我睡觉，他要嘴巴里放2根，有烟灰有一样齐，不准用手的，就像这样子吸的，不用手。几天了，又打又不给吃又不给睡，就这样子几天几夜的，弄得我这个神志都不行。供述内容是怎么产生的呢？像我猜嘛，就是穿什么衣服我猜不对了，再打打巴掌。对于张氏叔侄所说的这一切，记者并没有找到其他直接的佐证。而律师认为，警方作为证据提供的审讯录像出现了蹊跷的空白。
警方的这个记录上，他说审讯时间就是从5月28号的6:10到6:58，只审讯了48分钟。嗯，那这是他有罪供述的这段时间，这听上去时间并不长啊。嗯，但是恰恰警察提供给法庭的录像仅仅是28号这一天，实际上张辉和张高平是5月23号被刑事拘留带回杭州，一直到5月28号张辉有了有罪供述以后，29号才送回看守所。那这5天内，张辉和张高平都没有被送到法定的羁押场所看守所，而是在公安局的办公室里边，侦查人员可以和他直接的进行身体接触，而且控制他的饮食、饮水、休息。这盘录像的中间断了大概半个小时，啪一跳，就是半个小时没有了。那么到底存不存在刑讯逼供呢？律师认为录像中这些空白给了人想象的空间。退一步讲，即使根本不存在非法取证，张氏、叔侄二人的口供也存在明显的相互矛盾，而按照刑诉法的规定，采信相互否定的口供是有问题的。到底是先停车做的案然后再掉头包的尸，还是先掉头做的案顺势就把这个尸体就扔到那个路沟里头了，再就是逃跑的路线，两个人说的也是两条不同的路。叔侄俩的数次有罪供述里，其实连强奸到底发生在货车座位的前排还是后排都对不上。命案的侦破，现场指认极为重要，当时警方也确实是这么认为的。不是他作案的，他不可能说的那么细，关键就是他不能说的那么准。你在一个点上准了，你不可能每个点上都准。但关于现场指认，记者也听到了截然不同的说法。张辉说他共指认了3次，却只有最后一次才被拍摄和记录下来。他们到那里会慢慢的会经常问你是不是这里，是不是你只要说好像是就行了，你再看看哪个地方有水沟就行。直接把车开到那个地方，嗯，就是说要我怎么人到一下拍个照就是了。这个辨认的录像呢也不完整啊，应当是全过程的拍啊，然后尤其是到岔路口的时候，你让他自己说往前走往左走还是往右走，这个关键的地方都没有。在给张氏叔侄定罪的3份关键证据中，那个同监舍被关押者袁连芳的证词又是怎么回事呢？此人是否真的与张辉关在一起，并且听到张辉说过什么呢？我进去他说他已经在里面了，嗯，这里面还有另外两个他手下呢，但是他头发也没剪，嗯，还有香烟抽，吃的是炒菜，从头到尾跟我说我这个作案的经过。他怎么会知道的？我也不知道他怎么知道的，我没跟他说他都知道了。而在当时被关在其他监舍的张高平说，他也在里面遇到了一个不明身份的人。那个时候张高平刚入监舍，被剃了光头，验了血。在很多看守所这只是例行的程序而已，张高平并不知道这一点。然后这个牢头就一下子叫起来了嘛，他说救命啊救命啊，赶快就报告所长，自己人命关天，自己人命关天。他说这就是叫验明正身嘛，他说过几天就把你拉出去枪毙了。他说我也不懂，给他蒙到了嘛，吓坏了嘛。他说你态度好一点，他就给你开庭嘛，叫我写个我的态度。我说我也没犯罪，你叫我写什么？嗯，他说要么这样子，我帮你写一个给你看看。但他写好以后，我看这简直是 COG 神话故事。他写什么内容？就是本案的犯罪事实嘛，写的就是说我跟侄子两个人开车了，在驾驶室里嘛，张辉强奸叫我帮忙安腿嘛，就是搞写这些东西。袁连芳的证词说自己和张辉一同关了2个月，张辉曾神态自若地向他描述强奸杀人的过程，但开庭笔录上显示，张辉在法庭上说我没有提起过这件事情，我在拱墅区看守所只关了1个多月而不是2个月。记录显示张辉还曾要求法庭传唤袁连芳出庭作证，但被拒绝。但结果却是尽管张辉在庭上一再抗辩，袁连芳的这份证词仍旧成了一审判处他死刑的关键证据之一。
2004年4月，案发将近一年之后，杭州市中级人民法院作出了一审判决，张辉被判处死刑，张高平被判处无期徒刑，罪名是强奸罪。我们三个哥哥的哭得满地打滚，我都生气，我只是气愤，但我没哭，我不认为我要坐牢。你觉得你的希望在哪儿呢？我觉得希望一个 DNA 嘛，不是我们嘛，在我们没有作案时间，这个东西是牢头狱霸写下逼我抄的。再一个，这个二桥高速这个录像你为什么不查？你这个四点只要回答出来一项判我死刑，我不喊冤枉。半年后，浙江省高级人民法院在采信了一审几乎全部的犯罪事实之后，终审改判张辉死缓，张高平有期徒刑15年。你当时对二审抱着期望？啊，二审抱着期望，这个现实我接受不了，我哭得爬不起来。人家要是一般的人，死刑改死缓，无期改15年，高兴得了不起的。我哭得爬不起来了，我知道麻烦了，我知道很麻烦了嘛。你说麻烦是指什么呀？麻烦就是申诉了嘛，我要申诉这个肯定是没那么简单了嘛，我就知道。又一个女大学生遇害，这是否能成为本案的转机？但是那个女孩子也可能是这个人杀的。再看到熟悉的名字，牢狱中的叔侄满腹狐疑。他也是牢头狱霸，我也是牢头狱霸，哪有这么巧？啊，请问是袁连芳吗？啊，10年冤狱谁知罪？今日说法继续播出。中央电视台第一套节目，综合频道。今天我们请到演播室的嘉宾是中国人民大学法学院陈卫东教授。陈教授你好。你好。一审二审当中，我们一共看到了证明叔侄俩有罪的26项证据，这个证据的数量在一个刑事案件当中应该算不少了吧？对，但是为什么这么大量的证据最后证明的居然是一个错案？我发现这26项证据一个突出的特点，直接证据只有一个，就是叔侄俩的口供。他有时候承认有罪，他可能是在逼迫的情况下，他也可能出于一种我把责任揽下来去包庇另外人，所以说这样的一种口供是极不可靠的。我国刑事诉讼法明确规定，要重证据，重调查研究，不轻信口供。只有被告人的口供，没有其他证据的，不能也不能定案啊。反而如果没有口供，其他证据确实充分的，照样可以定案。比如说在现场有一项非常重要的证据，是在死者的这个手指甲盖里，8个手指甲盖里发现了一个是指向第三人的一个 DNA， 但是这项证据好像并没有体现在这26项证据当中。这项证据可以说是本案最不应该被忽视，而办案机关恰恰被忽视的证据。 DNA 证据是可靠性最强的，而且被现代科学技术证明它的准确率达到99.99%，这样的一种客观证据。对于这样的一些可能否定犯罪存在的证据，为什么不去认真的审查判断，反而是整个案件顺着一个叔侄俩就是作案人这样一个思路走下来，那么然后顺着这个思路去往上填充证据，说表面上是一个有罪的证据链条，实质上是侦查机关自编自导的一场完全的错案。2004年年初，杭州市中级人民法院对这起案件做出了一审判决，张辉被判处死刑，张高平被判无期徒刑。几乎就在这个案件一审作出宣判的同时，在杭州市发生了另外一起命案，而这起案件同样是由杭州警方侦办的，但是在当时没有人会想到这两个案件之间会有什么样的关联，也没有人会想到这一起命案居然会成为日后张高平这起案件平反的一个重要的转折点。这第二起案件当中，受害人晶晶是浙江大学的学生，他当天是去参加学校的英语6级考试的，可一直到了晚上9点，晶晶都没有回家。
第二天，有人在晶晶学校门口的一个垃圾箱里捡到了晶晶的红色背包，里面有晶晶的身份证、学生证等等。警方判断晶晶很可能是出事了。我们分析的可能就是很大可能是坐出租车。警方对全市的出租车进行了排查，最终案发八天后锁定了犯罪嫌疑人，是出租车司机苟海峰。苟海峰到案后承认了犯罪事实。苟海峰交代，他行凶杀人其实仅仅是因为口角而起。据他交代，晶晶搭上了他的车之后，在路上遇到了一辆货车想超车，苟海峰急刹车，把当时坐在后排的晶晶吓了一跳，两人发生了言语上的冲突。晶晶到了地方之后，两人还在争吵。苟海峰说，这就是他杀害晶晶的直接原因。当时也是第一次一样的，我也不知道，一生气可能是头脑也失去理智了，要哎吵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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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我就掐着他喉咙。苟海峰的供述中承认自己杀了人，却并不承认对晶晶有过性侵犯行为。但当时警方第一次发现晶晶的遗体时，她全身赤裸，警方一度认为有强奸杀人的可能。但因为遗体在水中浸泡，并没有找到其他可以支持警方判断的证据。一年后，苟海峰被判处死刑。2005年3月18日中午，苟海峰案在今日说法栏目当中播出。在监狱服刑的张高平、张辉叔侄俩看到了相关的报道，张高平心头一震。我向他们反映，我说我带去那个女孩子也可能是这个人杀的嘛。嗯，我看到了嘛，我不止一次说是他，因为作案手法像是我们带去那个女孩子是搭出租车，她也是开出租车。嗯，他的杀害那个女孩子，也发生在江干区。我带去那个女孩子下车的地方也是江干区。张高平提出，死者都是年轻女子，都是被掐死的，都脱去了衣服并且抛尸，作案地点相近，行凶者的出租车驾驶员身份也和王东下车前说要打车的情况相吻合。他认为苟海峰有重大的作案嫌疑。张高平说，他曾多次向监狱反映，但是这个线索并未受到重视。在那之后，苟海峰很快被执行了死刑，而张高平和张辉则被转往监狱服刑。叔侄俩去的监狱在新疆的沙漠深处，环境他们没得选择，但是张高平说，他们叔侄俩内心里的选择却从没有动摇。我就在这里等着，我自己给自己定了三条的，第一条，拿到无罪判决书，回家放羊回家；第要么就是身体不行死在监狱就算了，死在监狱就算了；要么就我这个15年重了，要么我就是这个15年重完，我再去自己去北京。这跟人家吵起来时，人家说你这个强奸犯，有什么？你强奸犯了，你还什么理由强？没有尊严。就是没尊严，还被人家鄙视。这10年嘛，也在痛苦中度过，相当的痛苦。因为这个罪名，张辉本来打算结婚的女友跟他分了手，张高平的两个女儿都只读到初中便外出打工了。因为父亲的事儿讲起来不好听，至今他们都没有找到对象。张高平在狱中时曾经因为尴尬10年不愿与女儿通话，但一个人时他最大的安慰就是看女儿的来信。只要你把身体养得好好的，我们就什么都不怕。是你写的吗？与此同时，张高平的哥哥张高发10年来从未停止过为叔侄俩的事儿奔波申诉。汽车票呢，就是到杭州，
我们实际上到杭州来回的是这个。我就坚决不想跟他们做这个事情了，那我没有放弃这个心中的希望。可是您年纪也越来越大了，身体也不是很好，会不会觉得说可能哪天走？我跟张辉讲的，如果我走不动，伸手走不动了，那你自己出来伸手吧。这是我的坚定的这个信心。事情的转机发生在2008年，当时张辉和张高平已经入狱服刑5年了。他们无意当中啊，在一本杂志上看到了对一个案件的报道，说是一个已经服刑了5年的杀人犯无罪获释，这个人的名字叫马廷兴。而马廷兴在接受新闻媒体采访的时候说，自己当时的这个有罪供述是一个牢头狱霸给代写的，然后逼着自己先背下来，然后自己再给抄写出来。而这个牢头狱霸的名字叫袁连芳。我是2008年7月上半月第13期民主依法制嘛，我看到了嘛。你怎么会对这个名字这么在意？哎，判决书上有啊，判决书上有个袁连芳。这个判决书上他熟悉的名字再次点燃了他一直以来无法释怀的愤怒。他们打我搞我，我说我都能容忍，我最不能容忍的就是你不能叫罪犯写起来逼我抄啊，所以说我就在法庭上说出后来那一套话了。你们是现在是大法官大检察官，不一定你们的子孙后代都是大法官大检察官，如果遇上这种没有那个制度和法律的保障，他们说不定他们也会被冤枉，也会在死刑边缘的徘徊。袁连芳到底是谁？在法庭上曾作证说，张辉向自己供认过杀人的袁连芳，跟马廷兴案的袁连芳是否是同一个人？我向警官反映嘛，警官对我说：“中国这么大，10几亿人口，同名同姓的多的是了。”我说是，但没有这么巧嘛。他也是牢头狱霸，我也是牢头狱霸，哪有这么巧？但是你想，那个人当时是在河南啊，而你关押在浙江，所以说嘛，我就是叫检察官去查查看嘛。张彪检察官是石河子检察院的驻监所检察官，他还有几年就要退休的时候得知了张高平的案子。张高平以前申诉的时候曾经碰到过一种说法，说每个罪犯都认为自己是无辜的，所以呢就对他不是很置于理会。坦率地说，您最初有过这种感觉吗？可能有吧，因为这个喊冤的服刑犯人不少，但是呢喊冤的话我们也会审查的，我们也不会是那个盲目的就相信他的。那什么时候您对张高平这个案子看法有一些改变了？调取了他的判决书，就是认定他犯罪的直接证据呢显得比较单薄。第二个呢，经过我们审查以后呢，发现一些疑点。10年已过，当年看守所里的那个神秘男子现在如何？就是看看您现在过得好不好。问起当年这个关键证人又会说些什么？两起人命案，相同办案人，惊人的巧合背后是更多的疑问。10年冤狱谁知罪？今日说法继续播出。在研究了张高平一麻袋的申诉材料之后，张检察官发现这个案件确实有重大隐情。他先后向杭州市检察院和河南省浚县检察院发函，通过材料对两个袁连芳的身份进行了比对。判断是不是同一个人？是不是同一个人？他基本材料、出生年月日、他的这个体貌特征，经过他们一核对呢，确实一个人。那个犯人怎么可能在相隔一年的时间里面又出现在河南，又出现在浙江？您当时的判断是什么？我怀疑这个里面可能有点作假的成分，就是这个证人是否是真实的。根据杭州市检察院出具的材料，袁连芳于2001年5月因贩卖淫秽物品牟利罪被判刑6年，但耐人寻味的是刑期2年以上的罪犯依法需移送监狱服刑，
而被判刑六年的袁连芳在实际服刑的三年零八个月里并无监狱服刑的记录，并且他在看守所的出入记录也前后不一，甚至无法查证。杭州市中级人民法院2004年8月25日曾做出了一份刑事裁定，指出袁连芳曾多次调派外地协助公安机关工作，完成任务成绩显著，准予减刑十个月。目前袁连芳早已出狱。记者找到了他的电话。哎，你好，请问是袁连芳吗？啊。哎，你好，我是中央电视台的记者，我想跟您了解一下，就是最近的两个案子，马廷新和张辉他们两个案子的情况。啊、我不知道。您当年跟他们关在同一个监舍，而且作证说他们。我不知道。您是生病了吗？我不知道。您是生病了吗？我们又委托一位同事找到了他在杭州的家。就是看看您现在过得好不好。过好。我穿衣服。他一个人独居在几平方米的房子里，墙上挂着他年轻时的大幅照片。前两年他中了风，经常靠别人来喂食。问及他做玉珍耳目的事，他拒绝做出任何回答，也不愿意流露歉意，只回答说我生了病，过去的事情不记得了，也不愿意想，因为不开心。我现在知道袁连芳中风了，他报应了他，这是他的报应。目前知道的是害了我跟马天星，还有他，还有不知道的，他不知道害多少人。我那天给他打了一个电话，我说你记不记得张辉，记不记得马天星，他说不记得，没关系跟我。他自己最清楚，是不是？他也没说真话，只有他自己知道。但是事实摆在面前的，害了我跟马天星两人，马天星被他害了五年。被他害了十年。袁连芳身份的确定撕开了张高平叔侄俩这起冤案的一个口子。从2008年到2011年，石河子检察院连续五次把叔侄俩的申诉材料寄到了浙江的法院和检察院。也就在那段时间，张高平叔侄俩看到了希望。我干活干了很多的，哎，他们把我反映了，有查了一点希望了，我有信心了，他们就把我上关押榜。官员榜一上我也不干了。怎么呢？你不能把我上官员榜，你说我表扬也不行啊。那不可能，你表扬代表改造意见，我这就不认同改造这两个字是吧？啊，对，我就不认同这个东西，只有犯罪的人才要你的改造。事实上张高平的乐观来的还是早了一些，直到2011年年初张彪检察官退休，这起案件仍旧未能启动再审。不止一次的、两次的向他们进行反映，在我们的这个卷宗记录中，可能有个五次到六次。也可能有人觉得说，如果您是工作需要、职务行为，你发了一次就可以了。但是您发多次，有可能就会有人觉得有压力，这个压力回头也有可能会回到您自己头上来。哎，对对对。您不担心吗？记得小的时候，就是有个人呢，在地里种的西红柿被别人偷了，说是我偷的。把我叫去指认，当时呢我就痛苦地流出了眼泪，我觉得我根本没有做这个事情，这个小朋友指着我，就是内心受到了极大的伤害。张高平他虽然说在诉说自己的这个被冤枉的过程中呢痛苦流涕，但是呢他最后说了一句话，是他相信法律，相信法律会对他得到一个公正的答复。所以我觉得他这句话对您的触动是什么？触动非常大。所以他这些话呢也对我刺痛很深。其实退休后张彪为张氏叔侄做的更多，比如他为张氏叔侄联系了律师朱明勇，朱律师免费代理了张家叔侄的官司，替叔侄俩一趟趟往杭州跑。但当初朱律师接手这个案子第一次去了浙江省高级人民法院时，就发现张氏叔侄本人和家人之前七年的申诉从未被登记过。终于到2011年的11月底，杭州市有关部门开始了对此案的复查。这回他们将张氏叔侄案中被害人王东指甲内提取到的 DNA 材料与警方的 DNA 数据库进行了比对，结果令人震惊。
该 DNA 图谱与当年杀害晶晶的那个沟海峰的 DNA 图谱高度吻合。值得注意的是，当初的张氏树枝强奸案与沟海峰杀人案案发的时间仅相隔半年多，两起案件的侦办单位都是杭州市公安局刑侦支队六大队，甚至有两个警察还同时参与了两起案件的侦办，他们是聂海芬和金浩东。但遗憾的是，在当年没有人发现这两起案件的关联。2011年，公安机关终于进行了 DNA 数据比对的时候，沟海峰已经被执行死刑六年多了，他是不是杀害王东的真凶已经无法最终查实。但这个实在是太巧了，因为如果沟峰当时没有第二次作案或者没有被抓住，所以我说这个案子一切都是巧合。可是建立在巧合之上的冤案澄清，听上去是让人心情很复杂。是。那您觉得靠什么才能够保障每一个普通人能够得到公平正义？那么其实法律不是没有，是有啊，制度也不是没有，是有啊。那么下面的问题就是，法律能不能得到有效的执行，制度能不能得到保障？执行靠什么呢？执行还是要靠人呢、你的法律理念如果不行，法律再先进其实也没有用。2013年3月26日，对于张氏叔侄强奸案，浙江省高级人民法院再次宣判。法院认为，公安机关审讯张辉、张高平的笔录以及相关证据证明，侦查人员在审讯过程中存在对犯罪嫌疑人不在规定的羁押场所关押审讯的情形，公安机关提供的张辉首次有罪供述的审讯录像不完整，张辉、张高平指认现场的录像镜头切换频繁，从同监犯获取及印证原审被告人有罪供述等侦查手段和行为不规范、不合法。而原判决据以定案的主要证据及原告张辉、张高平的有罪供述、指认现场笔录等不能作为定案的依据。本院认为，原一二审判决认定被告人张辉、张高平强奸并致被害人死亡的证据经查证不实，原判定罪适用法律错误，依法应予改判纠正，原审被告人张辉无罪，原审被告人张高平无罪。我们整个村都在这里接他的。我们四年没见面啊，真的非常非常高兴了，说十年特别高兴。我跟你说，我保持的命根子到哪里带的？你觉得你为了这么多年奋斗出这几个字，你觉得值不值得？值得，值得，太值得了。那张姐，后来你知道这个案子最终的结果的时候，您的感受是什么？我非常激动。那天他们无罪释放以后，第一时间。张高平就给我打来了电话。他痛苦的跟我说，张姐，对不起啊，好，谢谢大家，也谢谢您张姐，谢谢你。今年3月27日，浙江省高级人民法院称，该案侦查机关违法使用玉珍耳目原联方，采用暴力威胁等方法参与案件侦查，直接导致了这起冤案。高院的副院长现场向张氏叔侄鞠躬道歉。3月28日晚，浙江省公安厅针对张氏叔侄错案做出了表态，要调查公安机关在案件中的相关执法问题。张高平说，在内心深处，他从未怀疑法律的公正性。有人可能会觉得说，你当年既然是一个冤案，那么说明法律有当时有枉法的地方，为什么你还一直坚信呢？你不知没有坚持到最底，最后你怎么知道天下都是坏法官、坏检察官呢？是不是？
你都没坚持到最后，你怎么知道呢？所以说我始终坚信法律是严肃公正的，肯定是好的多，那个坏的只是极少数，是不是？你说我说的是不是这个道理？最后，这个案件在浙江省高级人民法院启动再审的程序之后，认定了原审判决当中是存在定罪和适用法律错误的，因此宣告这叔侄俩人无罪。但是作为当事人来讲，十年的时间同样也是无法挽回了，怎么来补偿当事人承受的这些损失？就是国家赔偿。张四叔侄这个案子，国家赔偿是必然的。但是我觉得赔偿是一种事后的，对，带有一种补偿，带有一种抚慰。其实啊，我更想说，研究探讨这样的一个案子给我们的教训是什么，我们今后要注意什么。我想第一点，我们的公检法机关一定要把坚持刑事诉讼中的惩罚犯罪与保障人权把它统一起来，就是要坚持刑事诉讼法规定的无罪推定、疑罪从无这样一种精神。第二点，所有的刑事案件，特别是命案，一定要注重口供之外的其他证据的收集，特别是实物证据的收集。只要有司法，它就会伴随着有错案。我们不能认为出了一个错案就否定整个司法，但是我们对待错案的态度一定要正确，就是要从这样一个错案中去查找它发生的原因。这个案子我们在感到惋惜甚至悲愤的同时，我们同时也看到了我们共和国这种法治前进的这样的一种啊发展的趋势。中医院以前是中医院在这里。我说我一趟车开到上海开了十年才开回家了，我说要地车都不知道开几个转了，一趟车开回去就十年没回家过，他一个多月就十年没回家过。你出来这些天有什么不适应的地方吗？我这个皮带搞得蛮大，我记都记不了。你是说你不会系皮带啊？现在这几天会了呢。他当时买给我，我搞得马太大汗，怎么用？是因为在监狱里没有。不要，监狱里就一个纽扣的，一扭就行了。我来的时候跟大家聚在一起吃饭，我感觉都不适应。我说老板在蹲在那里吃饭吃习惯了，可是要晚饭我就蹲那边哗啦哗啦哗啦的，在跟着大家呀，这个敬杯蹲的都不习惯了，不行的地方多着呢。村里的人跟记者说，如果没有这个事儿，张高平很可能是村子里的首富。在采访时，记者问起张高平，他说他不敢说富，但至少也应该跟得上大家。别人家造了三层楼、四层楼，他也应该能造得起来。妈妈，你放心啊，我们家以后会好起来的。我是里面听说，还那个现在的户口本里面以前的答案的犯罪就在那上面。没有的，没有的。进来交张信。好，不想再动。腰杆挺直。